相信很多人都听过这句老话，十年河东，十年河西，国家的盛衰基本上都是100年为一个转变。现如今最强悍的国家就是美国，从一战开始美国就没有衰落过，在经济上是越来越好，甚至还有很多国家都主动把钱借给美国，所以美国也是全世界最大的负债国家。27年来美国发动的战争足有七场，而每场战争的规模越来越大，虽说美国都是最后的赢家，但这几场战争美国并不是都能赚钱。在以前的战争中，美国最注重的是利益，但现在美国看重的是权力，因为有了权力才会有源源不断的利益，但在强悍的国家也经不起这么折腾，所以美国早晚一天会从霸主的位子上下来。一位美国专家通过各方面的综合分析，得出了四个国家最有可能在30年后成为下一个超级大国，分别是俄罗斯、中国、巴西、印度。第一个就是俄罗斯，苏联解体以后，俄罗斯就是美国最大的敌人，虽说俄罗斯现如今的综合实力根本没有能力和美国相提并论，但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这个道理美国是懂的，所以一直以来美国都没有小看俄罗斯，几十年来被制裁的国家美国对他们都了如指掌，但对俄罗斯根本就是摸不透，也不知道该从哪里下手。再者，俄罗斯手中的核弹头数量比美国还多，这些年俄罗斯对现有的核弹头都进行了改装，军火库的武器装备已经开始不断更新。当时俄罗斯继承了苏联 87% 的资产，一旦美国衰落，俄罗斯完全有可能成为超级大国。第二个就是中国，中国最让人感到欣慰的地方就是军工业上的发展，几十年来我国一直都在追赶着美国的脚步，很多技术就连美国都突破不了，中国现在最注重的就是发展平稳，不会像美国和俄罗斯一样这么高调，所以国际上很多国家都说是将要苏醒的巨龙，这样的形容是非常贴切的。第三个国家就是巴西，现如今巴西的海陆空三军现役兵力有 31.47 万人，预备役军人有135万，在国际上基本没有任何声音，非常低调。这个国家几乎没有打过仗，但军事实力上一直都让美国畏惧。巴西实行的原则就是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，所以就包括美国在内都不敢轻易去招惹。最后一个国家，印度。说起印度，很多军迷朋友并不认同，因为印度的很多军事装备都是从别国买来的。不过印度经济实力强大，如果再将国内的种姓制度等取消，将更加的潜力无限，而且印度也舍得把钱花在武器装备上，经济实力为研究武器装备提供了强大的保障。虽说现在印度的武器主要依赖进口，不过在未来30年还是有一定发展空间。美国在国际上名声越来越不好，得罪的国家也是逐渐变多，但这也不能阻止美国称霸世界的野心。其实对于美国来说，只有不断向其他国家发起进攻，才能稳固国际上的地位。中东和美国作对的国家都一一倒下了，那么下一个将会是谁呢？